咳嗽久治不愈，会不会是肺癌呢？大家好，我是中医教授刘守义。最近收到一位朋友的私信，说自己有一个朋友在年初就有咳嗽的症状，因为他有慢性支气管炎的病史，而且不太注意吃消炎药，结果他的咳嗽越来越厉害，直到咳嗽痰中带血，去医院检查，一诊断就是肺癌。一想到自己也有咳嗽的一段时间，就担心自己会不会也得了肺癌呢？说到咳嗽，这是一个呼吸系统常见的症状，大多数的情况是轻度的上呼吸道感染或者感冒引起的症状，可以不经治疗就可以得到治愈，还有可能是肺炎、支气管炎或者是其他疾病。咳嗽是不是肺癌的表现，仍然取决于以下的几点。第一，长时间的咳嗽，如果咳嗽久治不愈，又没有好转的迹象，特别是长时间的咳嗽，必须引起重视。第二，持续性的正咳、刺激性的干咳，如果出现痰量少，但是呢总感觉咳嗽不干净，甚至痰中带血，这一定要提高警惕。三，咳嗽发生变化，如果本来就有慢性咳嗽的问题，近期发现自己的咳嗽出现了新的变化，而且带有明显的不适，特别是伴有胸痛或胸闷的。第四，不明原因的咳嗽，如果咳嗽不是由于感冒引起的，也不是由于肺炎、咽喉炎引起的，这就需要进一步排查了。我之前看诊过一位患者，因为工作原因经常出差，可是有一次出差之后出现了反复的咳嗽症状，胸部 CT 提示肺部有结节样阴影，可是患者又因为工作比较忙，所以一直没进一步检查和治疗，就又出差了。在工作的过程中，患者自行服用了止咳药，但是咳嗽并不减轻，没见好转，而且又伴有胸闷的情况。在一次喝酒之后出现了胸闷症状，特别明显，咳痰不爽，痰中带有血丝，去医院进行了检查，结果诊断为肺癌。患者因为不适合于手术，找到了我进行中医调理。患者来时有咳嗽、咳痰黏黄、口干咽燥、大便干燥、小腹胀痛、牙龈肿痛、体倦乏力、饮食差、小便色黄、舌质红绛、舌苔黄厚有裂纹、脉沉细，辨证为热毒伤津、气阴两伤症，治以通腑泻肺、泻热解毒。方用黄芩、厚朴、桑白皮、瓜蒌、杏仁、泽贝母、半夏、大黄、白花蛇舌草、奇叶一枝花、姜蝉、仙鹤扫叟进行辨证治疗。患者治疗一段时间后，牙龈肿痛明显减轻，咳嗽也有减轻，其余症状稍有缓解，上方加减继续服药治疗。最近一次复诊时，患者大便基本恢复正常，偶尔有咳嗽，肿瘤有轻度的缩小，患者也充满了治疗信心。当然，除了咳嗽外，肺癌患者也有胸痛、发热等症状，有的可以表现为呼吸困难。因此，咳嗽是否是肺癌的表现，你不可以掉以轻心，要进行肺部 CT 和 X 光的检查。当然，即便是一般的咳嗽，也要引起注意，早期治疗为好。好，今天的话题就分享到这里，有什么疑问可以在评论区留言。